不小心中招了怎么办？那么凡是感冒的病人，首先我们先把大椎这个地方一定要给它做一做，因为大椎是诸阳交汇之处，而且呢是通往大脑的必经之路。还有呢，我们有一些病人呢，他会引起这个侧头的痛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会加一些我们的太阳穴啊，这样去进行调理。当然，包括我们的耳尖啊，也可以去进行调理。但是有一些病人呢，他比如说引起是前额区的一个胀痛啊，或者鼻塞呀、流涕的这样的，我们就要加什么呢？我们要加我们的印堂，也就是两眉心连线中点的这个地方，印堂穴，还有包括我们鼻翼两侧两边的迎香穴啊，这些去进行配合治疗啊，这样的疗效会更加的显著。当然，如果是引起咳嗽、咽中有痰的，我们要怎么样取呢？我们可以取我们这个手指上的大拇指这里的少商穴，还有我们食指上的怎么样呢？山阳穴，还有一个是我们中冲穴，也就是我们中指尖。中冲穴是我们心包经的穴位啊，它呢是我们肺部的一个邻居关系，所以我们要用到它呢来配合调理我们肺系引起的疾病，这样呢咳嗽很快就可以达到非常好的一个效果，而且只要你做对了方法，一定是立竿见影。那我们针对如果说咽中有痰，不管你是黄痰、浓痰、白痰，我们就可以选什么呢？在我们胫骨前外侧小腿部的这一段的中间，我们知道上巨虚到下巨虚中间有个什么样？调口丰隆啊，所以我们从调口丰隆这个地方呢，可以去直刺，它可以祛痰化湿，效果非常显著。当然我们在临床上通过放血疗法，如果疗效不够满意的，一定要结合我们的特效针灸啊，也就是我们沈山针特效针灸疗法。那么结合我们的特效针灸，只需要几秒钟，最多不超过2分钟，立马可以使患者上述的这些头痛、头晕啊，或者鼻塞流涕啊、咽中有痰、咽喉肿痛啊、咳嗽啊等等这些症状都可以迅速缓解，甚至治愈。